上世纪二十年代，鲁迅的作品被介绍到韩国。一百多年来，随着韩国社会的发展，韩国学界对鲁迅的研究从未中断。鲁迅为何在韩国有如此影响力？其作品为何能够激起韩国人的共鸣？近日，韩国汉学家国际鲁迅研究会会长、中国长江学者讲座教授朴载宇接受中新社东西问独家专访。我进入首尔大学中文系是上世纪七十年代初，当时韩国社会和种政治呢还是军部独裁情况，社会的一种矛盾腐败也是挺严重哦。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我遇到了鲁迅文学，鲁迅的这个在中国二三十年代的一个精神界的战士的这样的形象啊，非常打动了我，打动了我。朴载宇还表示，鲁迅的《阿 Q 正传》和《故乡》曾被多次选入韩国教科书，学生高考也一定要了解鲁迅。中学生进入大学上考试的时候，上大学的时候有高考嘛，那个我们需要论述考试，论述考试里面世界名作、世界文学经典都应该要看，应该要了解一下才好。那中国的话一定是鲁迅的《阿 Q 正传》和《故乡》，这个是韩国的高中的教科书里曾经好几次登载过，准备论述考试的时候一定要了解，应该要看，所以韩国经过二十一世纪，韩国的学生们高中一定能听过鲁迅的《阿 Q 正传》或者《故乡》的这个名字，他们也知道精神胜利法是什么。很多人，所以很多人都用了精神胜利法。朴载宇还坦言，在鲁迅的作品中最有共鸣的就是《故乡》。非常有共鸣嘛，鲁迅的故乡农村，我长大的这个韩国的故乡农村也是很相似的嘛，跟闰土一样的玩伴，小学的朋友还在嘛，跟鲁迅的这个闰土一样的这样的玩伴啊。我是后来首尔留学的啊，比如说冬天下雪的时候要捕鸟的这样的情况，是我也是年轻时候做过的嘛，还有他描写母亲的深情哦，非常有亲切感，非常有共鸣。2022年是中韩建交30周年，在两国文化交流方面，朴载宇认为小小的矛盾不应该成为主流，而是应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继续深入交流。已经过了30年，真的时间真快，建交之后已经发展很迅速，很广泛哦。还有民众之间的交流，旅游啊、观光啊，还有其他各种各样的文化交流、经济交流非常广。有的小小的冲突、小小的嘛，但是就算不了什么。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的这样的一种情况，大家继续深入进去，扩大，这样是没问题的。